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这是咱们家一款芝麻烧饼。有喜欢这款饼的，照着屏幕点两下。今天咱们教大家做这款芝麻烧饼。首先，咱们说一下选面。做这款饼，咱们选用的是低筋面粉。1斤面是加到6两半到7两的温水，5克酵母，3克泡打粉。和好的面醒个20分钟到半个小时左右，就可以开始制作。醒好的面，咱们拿出来给它擀成这个长方形大片，上面给它涂抹上油酥。油酥是1斤面1斤油调的。抹完油酥涂抹均匀，上面撒上自己喜欢吃的小料，撒上点椒盐、五香粉什么的都可以。来一把小干面，有助于这个烧饼的层次效果的。从上往下卷完之后，咱们就开始下剂子，然后收口蘸芝麻。收口的时候，咱们这个手上面不要露出来大疙瘩，露出来大疙瘩对这个饼这个层次效果就不好了啊。咱们采用的是虎口生龙法，如果上面像这个似的有疙瘩，咱们就把这疙瘩揪掉就可以了。包好的饼，咱们拿过来给它擀成圆形小饼。擀完饼，咱们把锅提前预热，锅温上下是180度，饼皮依次摆入锅中，锅里无油，烙至两边金黄就可以出锅了啊。